郝老师，我想求助你个事情。你说，那个我们想演一段，你看过30分钟的和那个1个半小时的。你说演哪个是吧？对，你觉得我们抽出来哪一段比较好一点？因为它是这样啊，你要演70分钟那个吧，肯定很好看。但是30分钟大家看懂，你不能从70分钟里嘎一段出来不行，人看不明白了。好，我们演妇产院这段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，这样好不好？我来看一下啊，现在是7点18分，你们去排练厅稍微蕊一下，然后需要什么跟我们说。好，然后我们9点半准时开演。行，是什么样子就是什么样子，可以吗？可以。那我们需要一个音效老师。音效老师，你们介意不会的人去学一下吗？我们不介意。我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行，那我们俩就撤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你们的音效老师是跟着你们一起排？不用那么早，他们先顺词，他到时候诓你就去。对对对，我好，放轻松，放轻松，去吧。好，走吧。加油！加油！需要我们扣我们。好。何老师，我们回来了。哎，你们回来了。需要什么道具拿了吗？拿了。拿了个围裙。那个光有什么需要配合的？我们就不变光了吧，因为变光会比较麻烦。行。然后把这边撤一撤吧，有点乱，是吧？把这个树挪一下，小心哦。喂，好搞哦。对。要往哪儿走？放了一个你看不到它的地方。对，先放到这儿就行，你小心手啊。刚才走这几步让我想到了今天练那个螃蟹。来，妹妹跟你对一下那个音乐。我们这次演的是这个第2幕，这个音乐会重复2遍，一次是开场的时候，就这一段开场，对，就在这一块儿，这里会有一个消消乐，对。Amazing！ 哇，这个 amazing 要配合的蛮好。然后接下来就到了一个深情的部分了，它会过得更好啊，它是出现在一头和一尾，对，它会这里起，然后那个音乐就一直放着就 OK 了。行。OK， 那我们开始吧。来吧。我跟你说实话吧，这很正常啊。正常。对啊，他出生以后会见到更多的人，相应也会得到更多的爱。你要允许他自由。我是说他，现在此刻外面有人。我说，我以为你说的是，嗨，咱俩说话没碰到一块儿，从一开始就没碰到一块儿。要是他外面有人，那就不能生。但是我刚才说的也只是我的猜测。你让我很艰难啊。按兵不动吧，一个小生命找到你不容易。他就不该来。是啊，他要是现在来了，你多生气呀！说不定他身上会带着其他女人身上的香水味儿。我说的是他。我知道你说的是。哎，你叫什么来着？姚希。哦，姚希，对，啊，高中同学是吧？你换个情绪想这个事情。你看，你有了一个孩子，是不是世界上多了一个亲人，多了一个寄托，一个希望？你想想，你小时候你妈妈怎么对你的？你喜欢洋娃娃，是不是会给你买？那你有了孩子，是不是可以给他买，然后你玩？我不爱玩洋娃娃。那我们再换个情绪想这个事情。你80岁了，躺在床上孤立无援，你看着你隔壁的老太太轻微咳嗽了一声，
儿子就着急忙慌过来给他倒了杯热水。老太太看着自己的孩子终于长大了，看到了，是不是很嫉妒？好幸运。儿子不进屋里来，因为这屋子里全是老人味儿，他宁可躲在医院的走廊上。而老太太还在想，哎呦喂，我这55岁的老儿子会不会做番茄鸡蛋面啊？在他眼里，他永远是个孩子，因为他在医院的走廊上玩，消消乐。Amazing！ 如果我是你，我一定会生下他。为什么？我就是要跟我妈反着来，我就是要让我的孩子在我的眉眼间看到，因为有了他，我过得更好。请312号姚希到5号诊室候诊。哎，什么呀？接好运。都说孕妇把最后一次没用完的姨妈巾送给有需要的人，就会保胎。这叫接好运。谢谢啊。给孩子的。很好，再小小一个，非常好。太短了，没看够。真的吗，琪琪姐？好棒啊！好棒，好棒！谢谢。有才华。好样儿的，妹妹！哎呀，妹妹，谢谢给我这个机会，好有感觉啊，妹妹。但我发现就是在做这个的话，就你只能聚精会神对做好你自己的工作。它会影响你那个观看的。没办法，他没办法进去，因为他得根据文本来一点点找。Q 点很准确。